昨天好像我估计他是吃海鲜过敏了，他昨天吃了2个虾，然后有点咳嗽，那个嗓子里边有点齁齁的，而且他这个咳嗽吧，之前就是说输液吧也输了很多，然后就是始终没有说彻底的好，就是输完液可能好几天，好个10天啊半月的，可能又咳嗽，就是没有彻底断根的不咳嗽。孩子长期反复咳嗽，可能是慢性支气管炎所导致的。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慢性支气管炎跟脾胃有很大的关系。脾胃为生痰之源，如果脾胃不和，体内就容易生痰，而肺为储痰之器，脾胃里面的痰没办法运化，就储存在肺里面，小孩子就会反反复复咳嗽咳痰，导致千言难愈。下面我所说的这类食物，家长一定要忌口。第一个，不能吃生冷的，像海鲜、水果、牛奶等都属于偏寒性的食物。小孩子脾胃本来就发育不完善，如果继续吃这种寒凉的食物，容易损伤脾阳，阳气不足就容易生湿生痰。第二类就是油炸、油煎类的食物，因为太过油腻，小孩子脾胃本来就娇弱，很难去吸收，很难去消化。第三类就是过甜的食物，因为现在很多过甜的食物都是夹杂着这种酸性的容易酸到脾胃，吃了过甜的食物会导致喉咙那里反反复复生痰，痰会咳得更多。第四类就是牛肉和鸭子这类食物要少吃，因为牛肉很难消化，属于高蛋白的，而鸭子属于寒凉性质的，如果吃鸭肉的话，会导致小孩子脾阳受损。